文长记第五章。那一天，德波勒和阿比诺罕的儿子巴勒克作歌说：为了以色列中间有指挥的元帅，为了百姓自愿从军，你们应祝颂上主。诸民，请听；君王，请听；诸侯，侧耳。对上主，我要歌唱，要赞颂上主以色列的天主。上主，当你由色伊尔出征时，当你由厄东地前进时，天摇地动，密云的雨，山岳摇摇欲坠，在上主前，在上主以色列的天主前。阿纳特之子沙麦加尔年间，在为奴的当时，相对敛迹行人转向弯曲的麦径，威力在以色列消逝了，消逝了，直到我德波勒崛起，直到以色列的母亲兴起。以色列选择了新神，战争即临门下，四万以色列人中，不见一面盾牌，一支长矛。我的心灵向往以色列的首领，向往百姓中自愿从军者，请你们祝颂上主。骑白驴的、坐华毡的和过路行人，你们都要歌唱，加入水泉间缭绕的歌声，那里正在歌颂上主的胜利，歌颂他统治以色列的胜利。上主的百姓速下到城门口，奋发多，奋发，德波勒，奋发多，奋发，请歌唱，奋勇起来，巴勒克，阿比诺罕的儿子，擒住你的俘虏，英雄的后裔，请出征，上主的百姓，请随勇士为我出征。厄弗勒因盘踞在山谷中，本雅明随你加入了行列，领袖由马基尔进军，手执权杖的由执布隆出发。伊撒加尔的首领与德波勒和巴勒克相接，巴勒克在山谷中率领自己的步兵袭敌勒乌本境内，大有运筹帷幄之势。为什么你坐在羊圈内，静听牧童的笛声？勒乌本境内都是犹疑满怀的人。基勒亚德在约旦河东安居，单人为什么寄居船上？阿歇尔在海岸静坐，在港口游闲。执布隆是好冒死舍命的子民，纳菲塔里在高原上奋不顾身。君王齐来战斗，赫纳罕众王敖战，在麦基多水旁，塔纳赫未曾略去一个银钱。星神由天上参战，自其轨道与色色辣交锋。黑红河的急流将仇敌冲没，我的心灵勇敢践踏吧。勇士急奔飞腾，马蹄踏踏作响。助咒麦洛次，助咒其中的居民，因他未率领勇士来协助上主。雅厄尔，在女子中是可赞美的，在居于帐篷的女子中是可赞美的。他求水，他给了奶，以珍贵的杯盘呈上了雨落。他左手拿着橛子，右手拿着匠人的锤子，打击了色色辣，打穿了他的头颅，击穿了他的太阳穴，在他脚前屈身附倒，深深入睡，昏迷致死。在他脚前屈身附倒，卷伏在哪里，僵卧在哪里。色色辣的母亲自窗口探望，在铁铃中长叹，战车为什么迟迟不来，车轮为什么缓缓而行。聪明的宫女作了回答，自己心中亦反复思想，或者获得略物而再分赃，每人分得一二少女。色色辣取得彩衣为略物，为我的颈项获得感受彩衣。上主，愿你的敌人如此灭亡，愿爱你的人像兴起的旭日，境内于是平安了四十年。